台中一名高二何姓男学生在校园担任主头，欠下30万元的债务。五月中旬因为压力太大轻生，警方向上追查，目前逮捕何姓学生的上线庄姓嫌犯，而另外也逮捕了2名在校园担任小组头的学生。警方将持续追查共犯，以防止迁堵集团入侵校园。戴着帽子、穿着黑色外套的庄姓嫌犯被远警从租屋处押了出来，除了屋子内要仔细搜索，连机车也不能漏掉。庄姓嫌犯是迁堵集团的成员之一。何姓高中生涉赌，然后烧炭自杀的案子，来做一个上游主头工的查缉工作。那我们今天所查缉的是他第三层的上游的主头，那所谓的中间代理商。台中一名高二何姓男学生，因为在校园里担任主头，欠下30万元债务，压力太大。5月10日想不开轻生，他的父母希望政府能阻止赌博侵入校园。警方表示，这名庄姓嫌犯就是何姓学生的上线。目前除了警方积极追查迁赌集团，教育体系也在设法加强防堵，包括毒品也好，赌博这样的事情也好，一定要跟警方充分的合作，因为目的都是为了所有的孩子好，不是为了那个有犯案的孩子而已，其他相关的同学也是如此。警方另外也逮捕了2名在校园担任小组头的学生，分别就读台中市区的公立与私立高职。初步清查，约有25名学生涉及迁堵，警方将持续追查迁堵集团的共犯。记者邱子培、赖思杰台中报道。